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猫的国度，叫做猫土。猫土上弥漫着混沌，猫吸入混沌就会变成魔物，破坏一切。某天，一只叫修的猫跟随金光找到了一面金色大锣。修敲响大锣，参悟运的力量，成为第一只京剧猫。他创立了京剧猫12宗，净化了魔物们。之后，修却消失了，猫土落入邪恶的暗手中。是风把一样的奔跑，剑指激流狂飙。昨日的光荣已远去，梦想闪耀，光芒万丈。什么岁月山高，见证黎明不消，真正的英雄已苏醒。闪转抗我呼啸，小心暗黑魔道，路就在未知的前方。把畏惧运动，忘记昨天的伤痛。探索看新的时空，让那里喷涌，看那天与地震动。方法，把梦想，把正义。经历过懵懂，追寻自由的山峰。不是世界虽不尽，爱的道路有无穷。精明若天晓，心中的苍穹。去追吧不悔的正义。饿着肚子的我，居然不慎与大家走散，却阴差阳错地解救了一名拥有神奇力量的少女果儿。只要吃下神奇的宝塔果，就能拥有无穷的力量。怪不得山贼们要摧毁玉兰村来追捕果儿呢，因为果儿正是催熟宝塔果的关键。绝不能让他们得逞。然而，山贼头领秃牙利用玉兰村的村民们当人质，强迫果儿为自己催熟了宝塔果。服下宝塔果的秃牙运力暴增，让星罗班陷入了苦战，最终却因为承受不住宝塔果所带来的强大力量而自食其果。看来真是不能乱吃东西啊！第20折，心结，奶奶的眼睛。好热。你们猜前面到哪儿了？哪儿了？油彩村。哦，那是哪儿啊？白糖，你不知道吗？油彩村啊，可是整个猫土上最大的胭脂水粉生产地哟。就是最近老是断货，千载难逢的机会，我要买！女孩子的东西。嘿嘿，俺要买火山泥防裂膏，冬天洗衣服的时候一擦，手就不裂口了。嘿嘿，武松，你不会耶？火山泥香露，名门的味道。有这些钱，多买点好吃的多好，吃饱了才有力气打魔物啊！你还有脸说？没见到魔物，干粮就被你吃光了。而且明明爱美才是猫的天性，每天对着镜子把自己弄得美美的，就算是魔物也会醉倒3分的。你们这么慢，如果货都被抢光了怎么办？如果你们说的是油彩村的话，那儿的东西已经都停产了。来者何人？报上名来。我叫豆豆。我叫白糖，这是武松。小弟弟，你是油彩村的？你说的那些话是真的吗？为什么所有的东西都停产了？我是小孩子，不知道那么多。小弟弟，你的脸……是我不小心摔的。总之，我们村不做胭脂水粉了。你们顺着那条路一直走，就直接到下一个村子了。我还有要紧事，告辞了。真是太遗憾了！
我们还是赶快向下一个村子出发吧，没准儿会有好多好吃的。嘿嘿。不好！豆豆，其实我的伤是上山给奶奶找药，被斗鱼打的。什么药这么难采？什么鱼好吃吗？好吃，不被它吃了就不错了。这斗鱼头上长着一种叫神仙草的植物，我奶奶眼睛看不见了，只要把神仙草带回去，奶奶就能复明了。真的有这么神奇的草？俺奶奶也看不见。大飞，小弟弟，如果我们帮你打败那个什么鱼的话，神仙草能分我们一半，帮大飞救奶奶吗？好嘞，出发！你说的那个什么鱼在哪儿啊？鱼呢？我来！运之力量，变身！哇呀呀呀呀呀呀！拿到了！他们都说越宝贵的东西就越能提高集中力，这可是奶奶最宝贵的盘子，一定要小心了。阿达竟然不相信俺学会了听声辨位，俺今天就再练习一下，明天演给你看。哈，使劲顶，听声辨位，哇！接住了！好，再来一次，听声辨位！哇！菲儿，奶奶给你买了好吃的。奶奶，菲儿小心！因为头部受了重伤，从此奶奶就啥也看不见了。奶奶，等俺拿到了神仙草，四眼，听声辨位，哇呀！千斤顶！菲儿小心！大飞，拿到了吗？哇，这就是神仙草啊！你刚刚听到什么声音了吗？没有啊。一人一半。谢谢。该。到哪儿了？我看看，我怎么了？该怎么说呢？是不是发现我不仅是实力派，还是偶像派？你们怎么了？你自己看。恐怕这神仙草根本不是用来治眼睛的。你是说？怎么会？大飞，你别担心，我们去找豆豆问清楚。去油菜村。豆豆，我跟你没完！
原来神仙草的传说是真的，你怎么不早说啊？我说了，可是你不信呢。算了算了，不说这些了。要是我亲自去，才不会只弄回来半颗。要不是遇上那几个哥哥姐姐，我连这半颗也弄不来。无言姐姐，你答应过我，只要找到神仙草，就治好我奶奶的眼睛。哼，这半颗哪够？傻孩子！怎么回事？怎么会这样？难道是因为只有半颗的原因吗？有人来了。神仙草居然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奇怪，怎么都没人呢？你给我出来！豆豆，有人来了。把神仙草交出来！你要神仙草干什么，大婶儿？大婶儿，金角不吃吃饭。不好，是魔化的金巨猫。运之力量，变身。你以为你打得过我们4个吗？哎呀，打不过！我钟无艳可是弱女子，你们人多不公平。淋水粉！怎么回事？怎么什么都看不见了？可恶！现在公平了。听声辨位！哎呀！原来还有这一招！你们快试一下，用神仙草能不能治好？不许乱用我的神仙草！千斤顶！菲儿，小心！现在可没有你走神的时间。哎呦！大飞，你怎么样了？跟我来。跑哪儿去了？胭脂透视。跑得这么快，难道是不宗的？他好像走远了。刚才多亏你老人家出手相救。老奶奶，太感谢了！谁是老奶奶？我是出去找我孙子豆豆的，他今天怎么没和钟无艳在一起？原来您是豆豆奶奶啊！为什么他和魔物是一伙儿的？不，豆豆是个好孩子。这件事说来话长，我们油彩村家家户户都是做胭脂水粉的。钟无艳姑娘漂亮又亲切，简直是村子的活广告。钟无艳教村里姑娘化妆，年轻姑娘都围着她。我们家穷，我年纪又越来越大，豆豆这孩子从小就很懂事。您就让我在这里当学徒吧，管我和奶奶的饭就行。你还这么小，能干什么呀？
老板让我在您这里当学徒吧，管我和奶奶的饭就行。哎，走，我的秘方是要传给我儿子的。孩子，跟姐姐学怎么样？有张嘴就行。从那以后，钟无艳就带着豆豆一起推销胭脂水粉，用了火山泥，整天笑盈盈。我们要让全猫组的猫都变得漂漂亮亮的。可是突然有一天，钟无艳的店铺着火了。不好，豆豆！有点危险，还是等消防队来吧。大家请放心，虽然我身手不怎么样，但好歹也是眼宗的警举猫，只有我能清楚地看见豆豆在哪儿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豆豆，胭脂透视在那里。豆豆，快醒醒啊！快看！姑娘！从那以后，钟无艳漂亮的脸上留下了永远的疤痕。后来，在山上采集火山泥的钟无艳，不小心吸入了残留的混沌，她就变成了现在这般模样。我才是最漂亮的，见过我上疤的都该笑。可是我并没有看见他脸上有疤呀。那一定是神仙草起了作用。大飞呀，只有你会听声辨位，你可要帮帮我们呢。那是豆豆。是你个小骗子！你看看我现在的样子，全是拜你所赐。没什么区别啊。是吗？已经没事了吗？神仙草的药效好像不会持续很长时间。豆豆，奶奶，把你们也卷进这种事里，真是抱歉。只要我们把另一半神仙草给无艳姐姐，她就答应让所有人都复明。真的吗？我可不相信。哼，先不提神仙草，有谋误放着不管，绝不是长久之计。我可以听声辨位，但是以我自己的力量，恐怕以我们现在的状态，打不过他的。有了，我来做你们的眼睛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先把他拖住，吸引他的注意，然后大飞哥哥就可以用绝招了。时间不多了，就这么办吧。好，到时候白糖一给我信号，我就冲出去。好吧，我就再信你一次。你个小骗子，实在太可恶了！大飞，救命啊！白糖，来给我送神仙草的吗？快把他们放了！哎，豆豆，你怎么能做这种事？不是的，奶奶，无艳姐姐说，只要得到了另外一半神仙草，就会让村子里所有人都恢复正常。傻孩子，他们恢复了以后，岂不是又要去做胭脂水粉了？姐姐再也不要让别的猫变美了。可是你答应过。竟然欺骗小孩子，俺可不答应！听声辨位，哇大飞，你怎么了？我没听见你使千斤顶啊！我没事。只要千斤顶和听声辨位一起用，就又会出现那个盘子。孩子，那是奶奶最心爱的盘子。大飞，你怎么样了？这破绳子怎么这么结实啊？嘘。这
是打你骗豆豆。豆豆，你连姐姐的话都不听了吗？你已经不是我认识的那个姐姐了，我再也不相信你了。左边，有。都是因为我，奶奶才……不要，乌鸦姐姐！信不信我把你们都拿去喂鱼？豆豆，快到奶奶这儿来！哎呦，奶奶，都怪我！要不是因为我，姐姐的脸不会烧伤，奶奶的眼睛就不会瞎了，都怪我！发生的事已经过去了，奶奶看不见了并不重要。看，即使看不见了，奶奶也能把你举得高高的。奶奶，等俺成了金橘猫，俺一定回来想办法治好您的眼睛。奶奶看不见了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未来的路还长，你要好好成长。奶奶，俺会努力的。奶奶，俺明白了。同伴需要俺，未来的路还很长，俺怎么能停在这里呢？他们两个都在我手上，看你怎么下手。乌燕姐姐，用了火山泥，用了火山泥，震天笑盈盈。把手吞下！真是太感谢你们了。谢谢。不用这么客气，要是有鱼丸就更好了。不嫌弃的话，这里还有一些胭脂水粉的存货。真是太感谢了，下一回也值了。那个神仙草的药效好像过了。没关系，我从前一直以为漂亮的脸蛋是最重要的，现在才明白，我要是早点把心思都花在心灵的修炼上，也不会给大家添这么多麻烦了。过去的已经过去了，向前看吧。村子周围还有混沌飘散，要提醒村民出入小心啊。放心吧，我也是金橘猫，我一定会保护好这小小的油彩村的。一定行，不撒谎。猫土的冒险才刚刚开始。传说中，眼宗囚牢深处关押的恐怖凶犯到底是谁？首宗为何会出现2名宗主呢？最强兵器又会给猫土带来怎样的灾难？饱受混沌摧残的猫土之中，还隐藏着无数未知的凶险。冒险仍在继续，敬请期待《京剧猫》第2章。